秋季换土的季节到了啊，这是小新家的花土，然后里边的成分是腐熟好的橡树叶啊，而且是这种大叶的，然后这个橡树叶的话腐蚀的都是恰到好处的啊，不会烧干儿，然后也不会腐得太过，然后里边还加入了这个椰壳啊，保水透气养白根的椰壳，然后里边还有松针，它能提高君子兰 pH 值的酸性啊，防止土壤的碱化，包括呢少量的松塔皮啊，同样的话是能提升它的酸碱度，包括提高它的透水性的啊。然后这样的花土的话，我们的活动价格是20.08元，活动还有几天的时间，如果有兰友养君子兰不知道用什么样的花土的啊，可以拍一袋试一下，这个花土的话疏松透气，20.08元6斤装。